好吃的13种神仙做法。第一道，熬成瓜，乌鲁毛一炒，阿红里先炒香。第二道，介绍那牛鲜丸月大汉像样的头号，先把个人包上面，能耐越好。生龙马刀上挑，这个英雄弯下脚弯腰，黑眼都比那飞多高。我坐船练习水上漂林子大有好多的鸟做好事不让人知道。第三道，把树上摘的青椒放进开水中烫一烫，出锅就是一道超级下饭菜。我相信很多人没见过，更没有吃过。洗干净的辣椒放入锅中，千万不要烫太长时间，不然吃起来就不脆了。超烫20秒捞出，放置太阳下晒一天，你会发现它会有神奇的变化。然后把它切成小段，锅中油热下入五花肉，炒香炒出油脂，加姜蒜末，少许老抽。我每天都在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就麻烦您珍贵的小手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了，非常感谢。倒入白辣椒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给它翻炒入味。有条件的来点大蒜叶，这样做的白辣椒炒肉香辣脆爽，下饭又下酒。喜欢你也在家试试做起来吧。第四道，你们是不是很久都没吃过这道油豆腐炒肉末啊？每一个都裹满了汤汁，咬一口呀，满嘴爆汁的下饭菜。首先2块1斤的油豆腐剪个小口，方便入味。起锅下入5毛钱的肉末，给它煸炒出多余的油脂，下拍蒜小米辣，少许老抽，炒香炒上色，再倒入适量清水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蘸下油豆腐。每天都在很用心的教做菜，留个关注吧。想吃不会做找我准没错。等豆泡都吸满了汤汁，再淋入少许水淀粉收浓汤汁，撒上1把蒜苗即可开吃。咬一口满嘴爆汁，做法简单又好吃。第5道，我告诉你啊，如果你炒的牛肉又老又柴，你就学会像我这样做，牛肉又嫩又滑。切好的牛肉加蛋清、生抽、老抽、生粉，充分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姜蒜、小米辣、野山椒炒出香味，放入牛肉，迅速的滑散炒至7成熟，加盐、胡椒粉，最后放入香菜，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牛肉滑嫩可口，你也赶快试试吧。第6道，第7道，第8道，还记得年少时的木马，上多用认不到您的话，陪我经过那风吹雨打，看世事无常，看沧桑变化，那些为爱所付出的代价，是永远都能忘得啊。第9道，又是一道简单的家常下饭菜，豆芽清脆爽口，好吃入味还不出汤。首先把五花肉下锅煸炒出油脂，再下姜蒜末、小米辣、酱油，炒出香味，下豆芽，豆芽想要不出水，一定要开大火快炒，调味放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蚝油，再放点老公爱吃的韭菜，大火翻炒个2-3下即可出锅。这样炒的豆芽香辣脆爽，好吃又下饭。第10道，一朵了一片片，去昂爱了一片天，曾经在满脸的星光下梦的少年，知道天多高，知道海多远，却发誓要带着你远走到海角天边。第11道，我告诉你，四季豆买回来，就像我这样做，饭都要多吃2碗。捡来的四季豆切成片状，锅中油热，倒入切好的四季豆，翻炒至断生。起锅，倒入五花肉煸炒出油脂，一点老抽，加入1点料酒、蒜米、小米椒，炒出香味。倒入炒好的四季豆，再加半勺生抽，适量蚝油，继续翻炒7-8下。快起锅时加一点盐，这样就炒好了，非常的下饭。喜欢吃的收藏做起来吧。
第12道，据说好男人都会为老婆学几道拿手菜，那你一定要学会这道蒜香鸡爪。蒜香浓郁，嘎嘎好吃。剁好的鸡爪冷水下锅，加葱姜、盐和料酒煮开，撇去浮沫，中火煮15分钟，捞出备用。油热把蒜末、小米椒爆香，倒入鸡爪，放生抽、老抽、好油、胡椒粉和白糖，大火炒香，炒至上色。最后撒葱花就可以出锅了，你也试试吧。第13道，这是我家每周都要吃8回的一道素菜——腐竹炒木耳。做法简单，真的超级下饭。锅中水开，下入泡好的腐竹和木耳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简单又实用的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关注鼓励一下呗，谢谢。焯烫1分钟，捞出备运。碗中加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白糖，1勺水淀粉，搅拌均匀备用。油热葱蒜、洋葱爆出香味，再下青红辣椒煸炒至断生，然后下入腐竹和木耳，淋上调好的酱汁，大火煸炒1分钟，入味即可。这么简单的一道下饭菜。